要辣椒。不要辣椒啊！好，不要豆椒，不要那么油。好。好，多少号？小龙虾多少号？25号的小龙虾，大哥跟他说一下。你聊得那么开心，正事也不干了，快点跟他说一下。说的话我不要山东小了呗。做完了，你们嫌弃我走了。拜拜。拜拜，慢走不送。我以为你会挽留我，结果你说这么几句话。看来你走都没成真。主打一个不按套路出牌。老弟啊，你在这。要不是在直播，林总绝对说你。像我就不一样，就算直播我也说你。没有吧，我老实了。24我同意啊。34，这个24号，啊不，24不是那个，24是这个，那个是25的。拿走了。笑得好难听。被嫌弃喽。哥，那个是。笑了一点点的打击我。我刚才手好酸呀，林总。那一个。
对，先火炉，先火烧好。这是的小水晶啊，是这样。啊，对对对，这是哪个？嗯，你颠啦？两个。打包在这吃。好。
哎。录点葱给我，录点葱给我。8块。啊？多加点饭，可以啊。好。一个炒饭不要洋葱。多加辣，多加辣啊。好。这是2个的，我需要补充。要好好的在那里我能拿得到，跑这边来我拿不到。领导刚刚给人家的排骨炒糊了，人家打电话找我，人家来找您。以身相许。啊，领导。以身相许。好。好吧，等着以身相许。多放几个，你比如说建议坐下来，你坐下，现在坐下，遮阳的。不要
对，对，要辣椒的。稍微多加辣。这个16，慢走啊。那谁啊？昨晚要是拍这个，你在那里。跟他讲好那个。慢走啊。好了，家人们，今天就先播到这里了，明天再见。
拜拜。